很多人咳嗽反复，有些甚至持续了1-2个月。对此，建议采用食疗方来缓解咳嗽的症状。针对有痰的咳嗽，我们喝一些白萝卜蜂蜜水；而对于干咳、虚咳等症状，可以喝一些冰糖蒸梨水。此外，对于咳嗽时间非常长的患者，谭医生建议使用百部搭配冰糖煮水喝，这被称为百日咳的克星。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些食疗方，通过这些简单易行的食疗方，可以缓解咳嗽症状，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让我们更加健康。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哦！